猫眼里，人类到底是什么？是主人还是铲屎的？不是，猫只会认为你是一只行为怪异的傻猫。你每天出门，猫会想，这只猫又出门打猎回来供奉我了，它对我真好。你给它打理毛发，猫会想，这大猫给我舔毛还挺舒服，对我挺恭敬的。你给它铲屎，猫会想，大猫为什么要玩我的粑粑？好变态，就这么爱我吗？你养活了猫一家好几代，它会想，大猫从我太奶伺候到我儿子，原来是我家祖传仆人呀，好忠心。有这么一只大猫，事无巨细的照顾我，从小到老的陪着我，还那么爱我，难道我是神？你做了几代仆人了？